543543。访问网络电台的观众朋友，海内外乡亲时代，大家好！咱今仔日啊，足欢喜会当邀请到咱的贵宾啊，这个严宏斌啊，这个大作家啊，因为伊最近写一本这个悲究竟的台湾啊，伫个咱的台湾吼，卖甲安尼啊。足多啦，足红的吼，咱台湾的乡亲，大家拢排队去啊，甲伊买啊，叫伊签名呢。到一时半阵哦，讲为啊，咱的较早的这个非常光碟料吼，啊，这边上红的册啊，伫遮咱今仔日甲邀请来，因为伊是这个中国籍。啊，伊是多亡伫海外，伊已经无法度转去伊的这个中华人民共和国啊。啊，所以讲伊的这个沟通的语言，就用这个普通话啦。好，来，袁老师您好，我称呼您袁老师比较好吧？先跟听众朋友，海内外的听众朋友，我们这个都是向海外广播比较多，先问好一下，朋友们，大家好。今天很高兴请您来到我们丰年网络电台呢。那我们就今天比较轻松一点了，聊一些花絮啦，不要那么郑重的谈得很严肃啊，很严肃，心里面会很那个嘛。那我就先聊一下说啊，您现在就是一般工作也都有在台湾。工作吃住这些都还尚可吧？我在现在在开南大学，做这个教授啊，讲座教授。那也是教的就是法律。教的是法律哈，可我以为您是教那个哲学的，您会写诗，因为我看您的那个记录，您会写诗啊，您会对哲学啊什么的，你都有深入的研究。法律是我的一个谋生的手段了，法律是国际法还是普通的人民法？诉讼法。哦，诉讼法啊，主要是证据法。对，诉讼证据。对呀，因为三分证据才说三分话嘛哈，那个是谁的语言啊？李昌钰博士的语言，他说讲台语啦，他说三分禁古讲三分威啦，他一再的经常都掉在嘴巴里面，就是那一句话嘛。那因为我们在平常的一般的媒体，您呢已经上了很多媒体了，对，然后也讲了很多了，那我们就聊花絮，我们就在这边聊起。因为过去一般这个李昌钰博士呢，他受到这个台湾人民在不管是蓝绿都对他都非常的尊崇，都认为他叫做神探神探李博士，神探李昌钰博士啦。那我们今天呢，我们就来做好心嘛。好，那你先来介绍一下说您对李昌钰博士的这一个一些的看法，跟我们大家先讲。因为一般的我们台湾没有一篇任何文章有曾经有对他提出质疑还是批评，完全没有。在被囚禁的台湾这个书里头啊，其实我也写到了李昌钰啊，因为呢，写到319枪击案就不能不写到李昌钰。那在整个319枪击案的这个表现中啊，他参与调查嘛，整个过程中我没有感觉到李昌钰有什么神探的风采，反而呢，很像一个小政客，那我这样说有什么根据呢？比如说他对这个枪击案调查之后啊，他做出一个结论，那五点还是七点结论，我这书里都写到了。那前几点结论呢？就是丝毫看不出他是个神探来。他说的那些东西，任何人只要是稍微有常识的人都会得出差不多的结论。不怎么神就对了。不是不怎么神，根本就不神。关键是最后一点呢，不仅不是神探，反而变成一个小政客。他最后一点是什么？他说这个案件啊，不是一个谋杀案。这不是一个政治谋杀案。你怎么可以得出这个结论？对。
政治谋杀案还是不是政治谋杀案，这是对这个整个案件的一个定性分析。嗯，这样的定性分析必须在证据充分确实的情况下才可以做出。嗯，你自己李昌钰的前几条都承认那些这个证据都不足嘛。嗯，那这个整个案件还处于一个还在模糊当中混沌状态之中。 嗯，现有的这些所谓的证据根本就不可能厘清这个案件的真相。那在这个情况下你凭什么说这个案件就不是政治谋杀呢？嗯，那当时他的这个说法一旦说出这不是政治谋杀，首先这个洗清了国民党，对，更重要的是洗清了共产党。嗯，不是个政治谋杀，那就显然是这个枪击案的阴谋不可能是来自共产党。嗯，那一个凶手被人家认为是凶手的嫌疑人呢，就死于非命。嗯，那就是西装笔挺的死于意外。 对， 对，就不也不是死于意外。没有啊，他这样子讲，他这样子界定嘛。对，他的就是，就是说整个这个他的过程中呢，我们没有看见他是个神探，他是一个呢小政客。嗯，那另外呢，我觉得这个案件他来介入调查，这是台湾的一个很悲哀的事情。是。因为他本身是大家都知道他的这个政治立场，他在美国呢是这个国民党的国民党的这个后援会的会长。嗯，同时呢他也是这个经常到对岸去啊，到中国去啊，被这个共产党重用的，不是重用啊，就是聘请他去做各种各样的演讲讲座教师等等这些。也就是他这个人的政治身份根本就不适于介入啊调查这个案件，因为这个案件中呢至少有中国共产党和国民党都是很可疑的。嗯嗯，他们有制造这个案件的可能性至少是。嗯，而李昌钰本身又是这个国民党的这个助选人，同时呢又是共产党的这个座上宾了。嗯，哈哈哈哈在这种情况下他去调查这个案件本身是不合适的，他应该回避的。嗯，可是我们台湾就是很可惜，这也许是400年以来啊这个殖民地的命运所造成的一种这个怎么说呢，是奴性心理也好或者怎么样也好，就是好像只要是从西方从美国来的，那么这个人就是成了神探了，有喝过洋墨水的就是神就是神了。嗯，像李昌钰其实是一个很平庸的人了，你看他这个就是就这个319做的强奸案所做的全部的这个调查的说明。 嗯，你可以发现这是一个极其平庸的人。是，没有就是仅仅从这个刑事侦查的角度讲啊，他也很不行了。因为我在北京大学的时候我也上过刑事侦查课啊，那门课我得的是优秀。您非常读书非常认真，所以我从他的这个李昌钰这个整个判断，就是应该说他不是一个神探，他是一个政客。所以在这个神探他现在是他是政客呢，政客是他的那个用神探来包装。为什么他那时候在319枪击案过后的那一个时间点的那个因为那个红三军也是闹嘛，大家都是没有真相，没有后来了，对了哈，就是之前后来红三军他能够依此这么闹，对，就是以依此这个李昌钰啊，是的啊，讲的这一个嘛，这个我们刚才还没有谈到，就李昌钰做出这个结论的整个后果，就是按照这个被囚禁台湾里我们得到的一些情况呢，那就是他实际上掩盖了中国共产党的总参二部策划和执行了这个319枪击案，对陈水扁进行刺而不杀的政治阴谋。那这样做的目的是什么呢？目的就是全面污名化陈水扁，对陈水扁进行全面的道德追杀呢，做一个铺垫，做一个准备。也就是根据李昌钰说的，这个不是一个政治谋杀案，既然不是政治谋杀案，就洗脱了这个共产党的嫌疑了，也没有这个国民党也没有嫌疑了，那这个案件谁做的？
那最后很快就共产党利用他们所掌握的在全球这个华人媒体的渗透，说什么呢？说是陈水扁自己策划了这个枪击案，这样完全违背常识的一个说法，在李昌钰这个的帮助之下，共产党居然把它操弄成一个大家都相信的事实，好像是一个事实，对，可是我们为什么说这是一个违背常识的？你想一想嘛，谁会冒着这样巨大的生命危险，一枪让人打一枪从打一枪从肚子里面打过去，谁会这样做？对，但是呢，就是这样一个违背常识的事情，最后被这个共产党操作成这个一个假象了，把这个假象变成了一个事实，谎言重复了1000遍变成真的了。那在这个整个的过程中呢，李昌钰啊，发挥了极其恶劣的作用。是啊，他作为一个这个刑事侦查方面的专家，他的本来的任务是什么？他本来的天职就是要把事实真相呢告诉世界，就是用证据推理，让这个这一个事情的每一个关节都要弄得仔仔细细的一目了然，是这样。他的任务是在这里。当然，我们也同意了，就是说有很多案件，你未必能够这个查清楚了。对。但是既然如果是查不清楚，那你就不应该做结论。对。那么既然你没有查，不是政治谋杀，你没有查这种话，不是政治谋杀，这是一个多么明确的定性结论呢？对，所以我才会说他的李昌钰。那从这个角度讲，就是李昌钰不仅不是神探了，他就是从这个职业道德，作为一个刑事侦查方面专家的职业道德来讲呢，他也是很低级的，这个道德上都是很差的。好，那我们现在来知道说他回来就是为了实行这个国共两党的指令嘛，就是要来扭转这个所谓的后来大闹红三军的时候，就依据他这一些推理的影子嘛。红三军当然就更有其他的东西了，但是这里头这也是扮演也是因素之一了。对对对，因素之一啊。那我们现在来谈一谈这个李昌钰博士，他在美国的这个在华人社会跟白人社会里面啊，他大概是建构一个也是神吗？就是在整个一个美国的，就不仅是美国了，在任何一个自由民主的国家呢，对对对，就是你在你的专业领域啊，嗯，这个去做得好一些或者做得不好一些，那都是你这个一个这个不能改变你人的地位或者什么东西啊。像在澳大利亚那个最受尊重的反而是一些做体力工作的一些工人啊，他们的工资也最高。对。就是在那样的一个社会呢，人家不会按照职业来划分你的职业的高低啊等等。那么华人他本来是从这个台湾过去的，作为一个华人在美国呢，取得一些这个谋生的手段，他只不过是取得一些谋生的手段，而且如此而已了。有什么能证明他是神探呢？他这个很多这个自吹自擂的一些东西，比如说有个美国政客跟他说你的一个某个结论改变了历史，实际上这类东西就是大家开玩笑，他就当真了。茶余饭后的那个，所以我觉得这个是一个很浅薄的人才会不断的利用外界对自己的评价来这个作为衡量自己价值的一个标准，这都是很浅薄的人才会做的事。因为我们今天呢，我们对这个李昌钰博士，为什么我要请您来谈一谈这一个人跟这一个事啊，他的人跟他的事啊。先说他这个人，他是因为从这个台湾的眷村，就是应该是外省人的第一二代的这个这一个年代里面起来的嘛，他是就在那个眷村里面长大的孩子嘛，应该是从这样子讲啦。那后来呢，他就因为有去美国啊，这个怎样说喝过洋墨水的以后呢，那经过这个御用媒体，然后给他这个
吹雷啦、嗯、吹捧啦、嗯、把他捧成这样子，有很多关键的，譬如说他在美国不是办了那一个拳击手、嗯这个杀妻案的这一、嗯、这个大 case 吗、嗯、然后他就变成说他更神了、嗯、啊，那我们不知道说他在这个我们台湾的历史的演进里面，他扮演的这个其实是他对台湾的无情无义的，对台湾这个种族延续着二二八的种族大屠杀的另一类的那个屠杀。这个我们倒不能说给他这样的一些。我的自认是这样，因为那个后来大闹红三军的时候、嗯，你看他们的不管是他们的言谈也好什么的，都一直把那个李昌钰博士的神探李昌钰、嗯、神探李昌就把他挂得高高的，一直延续，一直发酵、嗯、发酵发酵，到后来就是红三军就是这么样子的、嗯、的蓬勃发展。我觉得李昌钰还没有那么大的。没有那么大的声音能量了，呵呵，他就是按我的说法，就是一个很浅薄，喜欢自吹自擂的、嗯、自我膨胀的小子、这样一个在这个侦探技术上，在他的专业上比较平庸、的这样的一个小政客，而且还希望利用他的这个职业的这个方面的专业方面的一些知识呢、嗯试图制造一些这个虚假的社会、舆论，比如说为这个、嗯、为了共产党把这个对陈水扁进行道德谋杀啊，他就说这个案件本身呢是不是一个政治谋杀案件、嗯、啊，他就可以做出这样的一个结论，完全是非专业的结论、嗯、那还有更可笑的是这个政治谋杀这四个字是抽象的、嗯、他呢是应该以那个实质的东西，结果他是论断进去说这个不是政治谋杀。 对，就是说他这个整个过程在这个319枪击案啊，最后共产党成功的把陈水扁污名化，就是说对整个这个案件就是陈水扁自编自导的、那共产党之所以能做到这个相当程度上是因为李昌钰啊、嗯嗯、给共产党提以他的所谓神探的身份啊、给共产党提供了一个机会，那就是他以神探的身份说这个案件呢不是政治谋杀。嗯嗯嗯，对，就是他我总觉得那个是延续的刚才跟您说的说、嗯、这个二二八蒋介石、嗯、这个集团来这边对我们台湾人民做这个种族的一个屠杀的延续嘛，延续后来因为现在时代进步了嘛，就利用这个媒体啊司法啊、嗯、用这种媒体的人格谋杀啦，司法的身体监禁、是这样的、嗯、就是说为什么要这要从根本上讲，就是共产党为什么要对陈水扁进行这个、嗯、首先进行道德谋杀、嗯、然后又进行司法追杀，是为什么？原因就是陈水扁在共产党的眼睛里呢，他是一个台湾国家理想的政治象征嘛。对，因为是真正的贫穷小子起来的，但他不管你贫穷不贫穷、嗯、你就是有钱人或者是没钱，这个从政治的角度讲，就是共产党的总理朱镕基说过一句话了、嗯、在这个2000年、嗯、威胁台湾人嘛，就是说任何人搞台独都绝没有好下场。对、嗯、对，实际上这个陈水扁的命运啊、嗯、就是这个共产党就在实践他们朱镕基的这个宣誓嘛、嗯、就是说你搞台独那你就绝没有好下场。是的，怎么让你没有好下场呢、嗯、先从道德上把你彻底的摧毁掉。对，道德形象摧毁了，通过319强奸，通过红三军运动，然后这个整个道德形象摧毁之后、接着进行司法追杀、嗯、最后呢把你关到监狱里，通过一系列的这个枉法裁判、嗯、啊，把你关到监狱里。他的现在目的已达了吗？对、啊，只是陈水扁还没有死给他看就对了。2008年开始，嗯，这个他们就已经完成了这个把陈水扁、啊嗯，但是这个事情呢并没有结束，他把陈水扁关进了监狱里，他事情还并没有结束。嗯嗯。为什么这么讲事情没有结束呢？就是你看现在陈水扁、嗯、我们都知道他关押那个状况。对对对、嗯、我那天讲他就等于是被关在一个厕所里嘛。对对，
它整个那个牢房就很狭窄，就一个厕所、啊、就是一个便池，旁边一滩水嘛。便池，然后呢，就是他睡觉、嗯、吃饭、吃饭、睡觉、写文章，都在那个便池旁边。对、嗯，没有床，没有桌子、嗯，没有椅子，这不是关在厕所里是什么？对，那为什么要把他关在厕所里？嗯，就是要拿他来示众，羞辱你，就是要羞辱他、哎，羞辱谁？羞辱一个人，台湾人民选出来的国家元首。嗯、对。羞辱一个台湾的国家理想主义的政治象征，嗯，所以这个现在这个事情呢还没有结束，你不要小看呐、啊，嗯，关押陈水扁这件事情，嗯，那我观察台湾这个社会的一些情况，一些氛围，自从陈水扁被关进监狱之后，嗯、台湾的政客的嘴里头啊，嗯，再也没有人敢，特别是。选举的时候再也没有人敢勇敢地说出台湾人心底里的声音，那就是台独建国，创立一个属于台湾人的政治家园。 对、没有人敢这样讲。对，因为他们说现在台独理论变成票房的毒药了、这个从不管啦、有没有是不是民进，只要是那个大家都开口不谈这个事情了，那就是说朱镕基说的，我要让你们搞台独的，没有个好下场。他先前呢，先从这个谢清志教授嘛，现在他弄这个南政案的、一个一个官员，你看下面一个一个，就像一个螃蟹，他把那个脚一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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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把你求断了以后呢，然后呢，在最后一个就是陈水扁的家庭啊、外围，先从女婿啦，这个什么这一些那个、到最后呢。到他的总统府的这个这个邱毅人呐、结果你看吧，把他一辈子都毁了，妻离子散啊，结果呢，他最爱的就是他那头头发，结果呢，刚进去几天把人家剃个大光头、啊，然后他现在就是在种番茄，就是这样子的，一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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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但是台湾人看不出来，不是看不出来，就是现在的主要的问题在哪里呢？就是。台湾人也不是看不出来，就是共产党，一方面是共产党这次阴谋是比较成功了，对，造成了一个强大的这个社会道德的这个舆论的追杀，然后再进行司法追杀，他进了十年的准备啊，这个不是一朝一夕的，就是在这个整个的这个过程中，台湾的这个政治家们没有及时的认识到共产党的这个阴谋，因此没有进行相应的反制，现在台湾最大的问题就是说，所有的政客，不论你是蓝营还是绿营的，几乎都不敢面对极其严峻的台湾的国家危机。对，所以这是一个才是问题的关键了。所以这个看说这个台湾那是，那你没有觉得那个是民进党的责任吗？这也不是说哪个党派的责任，但是现在民进党呢里边呢，我。经常讲就是讲到就是这个谢长廷了，我跟谢长廷没有任何个人的恩怨，对对对，像我们跟李昌钰也没有任何的个人恩怨，我是对事不对人。2002年败选之后，谢长廷要检讨民进党的败选经验，教训，然后呢就把民进党败选的责任呢推到。台独党纲身上，而且他不仅这么说，而且他还讲，在两岸关系的问题上，民进党要向国民党靠拢。对。国民党的这个两岸政策的核心是什么？他是说九二共识要跟国民党。不，就是我们考虑一下国民党的两岸政策的灵魂是什么？是当年。连战访问中国的时候说得很清楚啊，对啊，联共制台嘛，对啊，联共制毒嘛，联共制台独，就是啊，那么现在谢长廷也要联共制台独了吗？对，他不是要把民进党的这个两岸政策向国民党靠拢吗？这是问题的一个方面。另外一个方面，败选是不是因为台独党纲啊？那么请大家想一想，整个的竞选过程中，包括之前的五都选举了，对，哪一个民进党的候选人敢说台独了？
不要说台独啊，连拿民进党的旗帜都不敢拿，都弄一些黄的、红的、紫的、什么绿的、什么什么什么，不知道什么东西，乱七八糟的旗帜旗海一大堆，看不到这个民进党的。没有任何一个人敢台独，没有任何一个人有种台独。嗨，既然如此，却又要把败选的经这个罪过加在这个台独党纲的头上，嗯嗯。这是多么蛮横无理的一种说法。对，事实上我们发现，只有陈水扁，当他坚持国家理想的时候，他两度当选。对，那所以说，民进党从事实说明了，民进党要想重返执政，就必须坚持台湾的国家理想主义。对，好，那我们现在就，因为我们谈到，先谈这一段嘛，哈。那因为我们又要回到那个李昌钰神探的这个身上了、哦、你看这一些人这样子哦，当初这个枪击案发生过，说要邀请他来的时候，当然我们也有绿营的人，也有人反对，但是这一票人，你刚才念到了这一票人呢，都很赞同说请他过来。那我就在想说，他们是不是早就已经有所？因为您有在里面的书里面又谈到一个叫金鱼缸的鱼缸理论、鱼缸效应，哎，对对对，玻璃缸效应嘛、那是不是这样？我们现在讲到这里，我们又再回到他的，因为那李昌钰神探呢，大神探呢，一天到晚他就是在去到这个我们以前的话叫做匪区啦，那现在就常到匪区去啊、对对对，去访问啊、去演讲啦、访问啦、做客啦、种种的啦、一定会有上面的对台工作的什么什么重要的高干之类的，一定也会跟他谈一谈。然后呢，又回来到现在，因为我们没有用这样的方式去探讨那一件事情，转一个弯来探讨那个是不是有这种关联。这些呢，因为我们没有证据。我们不能讲，对对对，但是我们通过一些现象，我们可以进行分析。哎，是的，第一，李昌钰是共产党的座上客，是在共产党的那个范围之内啊，他受到是贵宾级、国宾级的这个待遇了。哎，对。第二呢，他是连宋的这个竞选团的这个负责人，哎，这是一个事实。第三，他在没有证据的情况下，就给319枪击案定案，认定这不是政治谋杀。嗯，那么我们把这三点结合起来啊，三点一线呢、啊。嗯，那我们对他当然要提出合理的质疑，就是这个所谓的神探，实际上是不是一个早已经投共卖台的小政客？嗯，啊，这是一个合理的怀疑了。他就是捞过界了。你要做神探，你就好好的做神探啊！你干嘛又要在搅和在政治里面？好像你是这个美国也在美国也当神，去中国也当神，来台湾更当神，结果就变成各个地方地球绕了一半圈回来了以后，你还是神啊！这个他有时候他我看他有写了一本什么书是来着，但是在他说他意思说他就是人家封他说你是现代的这个福尔摩斯啊，就是以前那个他觉得哎呀不敢当怎么样之类的，人家说他胖了，他就一直喘。不是福尔摩斯呢，本身就是一个虚构出来的东西啊。那人家说他是现代福尔摩斯，实际上从另一个角度也可以说，就是人家大家都知道你就是个谎言嘛，就是一个虚构的东西啊。他自己还信以为真，所以这对他个人来讲呢，我觉得这也是挺可悲的一件事了。所以说我们台湾人绿营的一些人，我们刚才谈到的一些人，这个应该要大梦要出行了，像我们在拜的这个妈祖一样啊，妈祖信徒也是在台湾将近快要1000万的信徒嘛。其实妈祖呢，这个瑜伽小女孩啊、她也没有那么，那是因为人民的需要啊、一直跟政治的操弄需要，一次又一次封啊，应该是神来封人，怎么是人去封神？那个神是人封出来的。那我觉得说我们所谓的绿营的，可是现在我觉得绿营分不清了，你知道哪一个是绿营的？绿营里面也有红营的，对，绿营里面也有蓝营的，
啊，这个不是最近你就看随着谢长廷到中国去访问的那几个人的那个嘴脸嘛。嗯，你看那个谢长廷到中国干什么去了？没有，他只是去喝酒。去那儿不闹，他不只是喝酒啊。哦，他在那儿还这个痛哭流涕了一番。对，然后好像那个在外面受了很大的委屈，现在终于认祖归宗了。然后呢，在那儿更丢台湾人脸的是什么？嗯。秀出你可能没注意到，我也是偶尔听别人告诉我的，他秀出手机，人家问他说你这次想见谁啊，他不正面回答，他秀出手机，手机上就是那个贾庆林的头像，结果最后呢，人家贾庆林也没看没见他，贾庆林反而后来接见这个林宗森，这个林宗森这个小政客也是很丢台湾人脸的，你记得陈云林来台湾的时候见马英九不叫总统，叫明确的说就叫先生，后来见面的时候连先生也没叫出来，对呀，这个林宗森去了中国见到这个贾庆林的时候呢，马上就叫了一声报告主席，你说丢人不丢人，你怎么就不敢像那个中共狗官陈云林那样也直视着他眼睛告他，我不叫你主席叫你您，为什么不对，但是就是林宗森这样一个，你看那个獐头鼠目这样一个，这么一个小政客，人家自小三子，但是人家呢，贾庆林还是见了，但是贾庆林就是不肯见这个谢长廷，对，你就可见这个这是一个多么自取其辱的一个政治小丑，最大的侮辱是怎样？他就。好了，你去认祖归宗好了，我们也都台湾人都很包容的，你去了呀，你说去喝酒也好了，但是你绕了一圈回来呢还娇妻妻妾，回来台湾这边呢，哎呀，好像他这个多么伟大了不起，又这下要把这个民进党带到重返执政的路上去了，他这下要跟共产党搞好关系了，在这里有个基本的问题，你民进党重新执政是执谁的政？你是要执台湾的政，你要感动的是台湾人民，你要搞好关系的是台湾人民，而不是去跟共产党搞好关系。你跟共产党搞好关系不？即使你当选了，你跟共产党搞好关系，你还是要听他的。你到底是为台湾服务还是为共产党服务啊？如果你是为共产党服务，那台湾人民为什么要尊重你这样的小政客？对呀，你和那个投共卖台的那些国民党权贵又有什么区别？所以现在呢，慢慢的一一的哈，说时间呢，就是一些这个一些獐头鼠目的啦，一些妖魔神鬼之类的哈，时间就是让我们一一的就可以看得出来说，今天以前那个时候李昌钰回来的时候，他的身边就是围绕着这一些人，你知道吗？到南部哪里，他不是进来参，都是这一些人这样子给他捧到这样子，好像真的是看不下去了。你看到最后的时候，他是得到什么？就是红三军的依据这样子。但那时候我们的一些台湾人，红三军一开始的时候，台湾人傻掉了，反应不过来啦。那像我的话呢，我都以前就没办法，在外面啊，好像讲不过人家，他说你们这个陈水扁这个他的满朝文武全部都贪污，从他家开始污起的全部都贪污，好像台湾人没有一个好人这样子，我们顶多都会跟人家生气，跟人家吵架回来，每次就弄得满肚子叉叉火回来。就像这种东西，这就是说就是红三军对那个陈水扁家庭这种道德谋杀。对。实际上你看都是有个强大的政治阴谋在后面起作用，否则你怎么可以在没有充分确实的证据的情况下，没有经过法院裁决的情况下，你就把一个总统和他的家人都说成是通通说成是有罪的。对，连三岁的小孩都有罪。 你看那个看那个韩国或者任何一个国家吧，从来没有说在没有证据的情况下这个舆论会进行这样的道德追杀，这样的一个舆论追杀可以可见，就是从那时候开始，台湾的很多的媒体，台湾的很多的所谓名嘴，基本上已经被共产党所收买所控制，对，
所以才会出现这样一个离奇的现象，就是说没有任何经过法律司法严格的司法程序正当的司法程序所认定的证据，就把一个总统搞成了，在道德和舆论上就搞成了贪污犯。对，那个这是怎样的一种社会的扭曲。对对对，那还有呢，那更好更爆笑的就是说，哎，他违反这个法官陈先生，周占春判的好好，他抽到签嘛，然后呢，马上他认为他判的不行，不能符合人民的期待，马上换一个这个，这个那个小子我都忘记，蔡守训这个小子就换了他了，然后他呢又刚好去匪区去那边啊，这个开什么司法会议，好，然后刚刚回来的哦，然后他就可以判的就可以符合谁的人民的期待，那是符合中共高阶官员的期待。他的期盼呢，就是符合了共产党的总理朱镕基的那句话，搞台独的人就没有好下场。蔡守训的判决啊，就符合了这句话。对，就是按照这句话的精神，旨意在行事。嗯，在这个审判整个陈水扁的过程中，有罪定，认定被认定有罪的，到目前为止就是这样一个案件了。这个案件就红火案而已嘛，就这个案件呢，就是蔡守训通过不正当的更换法官呢，彻底的破坏了程序的正义性。对，因此这种审判本身就是犯罪啊。对，现在问题就是说，我从哪里开始看起说？说这个国共两党要关陈水扁之外呢，民进党里面我们刚刚讲到的一些一干人等那一些人，李昌钰博士来说给他这样子前呼后拥捧着的那一些人呢，也比国共两党更想要关这个陈水扁。那个更是不是更想我不知道，但是呢，可是我看他有这。这个他们落井下石的这些劣迹啊，都已经被历史记住了。他表面假假的说，我也是法律人出身。哎，那个这个换法官，这个违反司法程序正义什么什么的，我们这些小民啊，没办法去讲，知道讲了也没有用。哎，你很多都是大律师出身的啊，还是司法界出身的，你为什么连一个人，连一个讲难听一点叫一个屁都不敢放？不。这个所以这个李敖先生啊，李敖啊，他说过一句话，他说这个前妻啊，是最恐怖的动物。可能是这样，但是我看陈水扁将来有一天要出来的话，陈水扁会说这样一句话，前同志是最恐怖的动物。这些前同志们落井下石，这个恨不得，特别是一开始的时候，恨不得置陈水扁于死地啊！对呀、他们对陈水扁表现出的那种仇恨，比这个共产党是有过之而无不及。我不知道他们为什么会这样。直到今天呢，还有一些人，仍然认定什么陈水扁是绿营的这个罪人啦，等等，对对对，然后民进党的罪人啦，让台湾差一点翻船的啦，对，他们完全不知道整个陈水扁，到从这个道德追查到司法追查，到最后被关进监狱，这整个的过程，背后都是共产党谋台战略的阴谋在起作用，都是国民党的权贵投共卖台的政策在起作用。对，那这样的一个事实呢，我想只要你是在台湾生活的人，特别是作为一些政治人物文化界的人士，你怎么可能不知道？对呀、你肯定是有一个很深刻的感触，有了感触而不敢说出真相，反而还要这本身就很可悲了。你本来知道真相你不敢说出来就很可悲了。对，如果说有知道了真相不仅不敢说出来，反要对陈水扁落井下石，通过对陈水扁进行道德的污名化来证明你是多么的清高，这样的人是最可恶的。那另外一个就是台湾人大概那时候也是一时都不会想，现在大概会想了啦。好啦，你民进党是一个贪污腐败的一个政党，陈水扁领导之下都是，
哎，那奇怪，为什么光是陈水扁一家会一全家人遭到追杀？嗯，他的那个阿嬷住的阿嬷嫁过来就有的房子，到现在被查封都没有办法去要回来哈。嗯，那像这一些种种事情，难道他一个人就陈水扁一个人就可以达到这些？难道你们不是共犯结构吗？哎，那为什么陈水扁一家要被关，他不用被关，他连那个什么都哦不带几？不仅是这样，不仅是他们，我觉得他们对陈水扁的态度不仅是这个，他们恶劣的就是到今天呢，嗯，他们对这些想要给陈水扁证明的，嗯，洗冤证明的这些民众啊，嗯，都抱着一种暗中实际上抱着一种打压的态度。对对，你看一看前几天这个蔡丁贵教授啊，嗯，领着那个苦刑的人呢，啊？对呀，啊，对呀，啊，这个二十几岁的阿嬷，九十几岁的阿公啊。可是你再看一看，那被称为所谓绿营的媒体的这些媒体，有几个报道的？哎，不敢说。嗯，他们为什么？他们为什么这么仇恨，这么惧怕拯救陈水扁的人民运动啊？对，就是因为他们知道，在整个共产党、国民党对陈水扁进行道德和司法追查的过程中，他们做出了极其不能让人原谅的事情。嗯，他们怕台湾人民一旦给陈水扁许冤证明成功了，嗯，那么他们的那些劣迹啊，要一一的被拿出来，时间啊，遭受人民的检视。对对对，时间会凸显这个啦。台湾有一句话叫做阿能看板毛胖啦，嗯，就是你鸭蛋哦，再怎么的密的，嗯，它总是孵到时间到了，嗯，总是要孵出来，总是会裂开嘛，嗯，总是会蹦出来嘛。嗯，那我们休息一下，我们待会下一个阶段，我们来谈到说，这个你说这个新奇这一个人呐，啊，嗯，他怎么样这个操纵这个台湾的这怎么？因为一般的人有的人他没有办法说每一个人都能够买到您这一本书嘛，啊，这个新奇这个在这一个台湾的这一个近期的历程里面，嗯，他也是扮演着非常，嗯，非常重要的一个角色，嗯，他的计谋就是完全成功嘛，嗯，好，那我们请这个严老师休息一下了以后呢，我们继续再回来谈论这个新奇这个人哈。